接下来登场的是2:30的议程，由李东林带来的分享研究 Mentor OTA 开源方案的心得。好，好，大家好，好，然后先自我介绍一下，我叫李东林，然后现在是在交大读硕士，现在是0年级，就暑假完才会变硕一。然后这是我第一次来到 Costco， 对，所以第一次来就当讲者，让我非常紧张。好，那为什么会跑来这边当讲者？然后又为什么会去研究这个东西？是因为大四的时候就是比较闲啊，其实大四没有比较闲，课还是蛮忙，只是老师就觉得我比较闲，然后老师就问我说：“那你要不要来跟他一起研究好玩的东西？”啊，因为老师那时候他在做一些跟区块链有关的一些研究。然后他就想找我来，然后他就问我说：“那你想要研究哪个方面，软体还是硬体？”我就说硬体，他就哦好，那你去帮我看一下 OTA 有什么解决方案好了。然后过个几天他就丢了这个链接，这个 Mentor OTA 的官方网站链接，叫我把它看一看，然后就开始了一个这个坑。好，那先大家来了解一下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大家可能知道 OTA， 那 Mentor 他们到底想要做到什么？他们官网有一句话，我觉得蛮传神的，就是基本上看完就可以大概了解他想要做到什么。他讲的就是他想要在 embedding 的 Linux 里面去做一个 over the air 空中更新的行为，然后重点是它是一个 open source update， 就是一个更新的，然后给予有联网的 IoT 的 device。 那这边有一个很关键，就是它适用于它目前只能适用于有 Linux space 的一个嵌入式设备，所以如果是 RDOS 之类的设备，目前还是没办法受到支援。那额外的话就是它使用的开源授权的那个是 Apache 2.0。 好，那接下来就是它这个架构图，我觉得蛮棒的，就从他们官方的 document 拿到的。顺便要提一下，他们官方 document 写的我觉得蛮好，蛮完整的，所以我让我看得没有很痛苦。对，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就是最右边是 device， 那它 device 这边，很关键的是它并没有跟 server 做一个类似什么一个长期的连线，变成说是 client 一直对 server 去做一个 pull request 去问说有没有更新，我要不要更新这样，所以它是一直去问。那它为什么要这样做？一方面是为了安全性，就是避免说我的 client 因为要 OTA， 我可能要开某个 port 给 server， 可能去给 server 传输讯息什么。那大家最近都知道有很多病毒或什么的，都是因为你破开了，然后可能有一些protocol 的漏洞，然后被入侵什么。所以他在 client 这边就是做成说，是我问 server， 那我这边不开任何 port 啊，如果你的一些功能或你的产品有开 port， 那另外，但是对于这个服务而言，他是没有做这件事情。对，那中间那个呢，则是管理用的 server， 管理用的 server。就会上面去管理这些 device， 然后怎么更新，也会去知道说他们当下更新的版本。那大家可以看到有个箭头，就是 device， 我们要更新的一些档案就会存在 server 上面，然后 client 如果有新的更新，他知道有新的更新，他就会去下载。那最左边有两个，最左边的话是，因为我们要更新，一定是要再去写一些新的 code， 然后我们要处理过，要去把它 build 出来，然后 build 完之后呢，把它制作成。这边有看到一个单字叫 artifact， 它是 artifact 字，好，英文不太好，大家看得懂就好。对，然后它这个是 Mentor 他们所设计用来更新所使用的一种档案格式，后面会再详细介绍。然后他们就是你先把你的你借由你的 building system 做完之后，再做成他们要的档案格式传到 server 上面，然后你再去对 server 做一些操作，那你的 client 就可以接收到这个更新。好，那我会先从 client 这边讲起。那 client 它又称之为 updater， 因为它官网上会讲起，它其实是一样的东西。那它有开源，所以它的开源的那个网址就在上面。哦，然后我这个简报有放在共笔上面，就是大家想要看可以看。对，然后它是用 Go 写成的，这让我蛮意外的，就是因为它我开始学 Go 要怎么用。对，然后另外就是大家一定有个问题，就是因为这个要放在嵌入式的设备里面。大家都知道嵌入式设备有时候在整合上不是那么容易，不是说什么我就载下来，然后指令下一下就结束，它可能牵扯到一些 course compile 的问题，甚至还有一些设备相容性的问题。
所以他这边就利用了亚统化掘，然后帮忙把这个东西整合进去。那后面会稍微介绍一下他怎么去做这件事情。那除了像刚才讲到利用亚统化掘做整合，也可以自己整合。就如果你对你那个嵌入式的设备够熟悉、够了解，因为 Go 本身就有支援 Cross Compile 的功能，所以你可以自己 Cross Compile 完，然后放进去，然后把他们所需要的一些功能都整合好，让这个 kernel 可以运作的正常就可以了。那接下来比较就是要去讲说他到底怎么做 OTA 这件事情。我们比较直觉的想法，像我们比较有感受的就是我们大家都有智慧型手机，那我们手机有时候会收到就是我们系统的更新，那他就会告诉你，哎，有新的更新哦，你要不要更新？那你按4的时候，他开始 download 东西嘛，然后 download 下完之后，他会跟你说我要重开机，然后会做更新的动作。但大家会发现，就是我每次下载的那个更新量都不会太大，因为它其实不是说一整份整个新的 OS 的 image 做一个 download 的动作下去做更新，它是下载说，你跟上个版本差多少东西，然后下载更新档，类似 patch 的感觉，然后做更新。那在 Mender 这边，它不采用这种想法，它采用的是整个 image 做刷新，所以这边它的 partition layout 就变得很重要。大家可以看到，最上面就是 boot， 要做 bootloader 的动作。那这边 bootloader 它会去管理两个跟档案的系统，一个是 A， 一个是 B。那 A 跟 B 其实两个是几乎相同，只是差在说内容物可能不太一样。像可能现在我们这个 device 在跑的是 A， 那 B 就不会启动。那我们如果 A 在跑的时候要更新，就会把更新档整个写进去 B 里面，然后下次重开机就直接开 B 这样。所以它是整个做一个 image base 的更新。那因为它整个做 image base 的更新，所以就会有个问题是，如果我现在这些服务或是功能需要一些持久性的资料，假如说是跑到一半的东西啊要更新，所以我必须先暂存起来，然后等更新完再继续跑，怎么办？所以它的第四个分区就是一个长久的资料，这个资料分区它是不会收到更新的，但是它也有缺点，就是你不能借由这个功能去更新 data 里面的东西。不过他们有在说，他们正在想要怎么去处理这个机制，让可能你可能有时候还是要动到这个里面的东西的时候，可不可以借由这样的服务去做更新？他们有在想，不过现在他们的功能就是，只要说 A 在跑，就把更新档写到 B， 然后重开的时候就变 B。那下一次 B 再跑嘛，那他就把更新档写到 A， 然后下次开就是 A 这样。那这样好处就是说，如果今天重开机有问题，甚至说发现重开机之后这个 image 不合格，可能验证不过或是有问题，那他就直接再重开，然后回到前一个正常的版本。他有一个所谓的稳健性在，避免你的产品因为更新而直接变成砖头。那刚刚有提到，我们手机在更新的时候，类似下载那种就是差异，而不是整个下载新的。那这个在嵌入式就会有一种说法叫 package base， 就是我们可能像我们的Linux base， 我们更新就是下载可能 apt get install 什么就去更新它，或 update upgrade 这样去更新它。那在 Mender 的一个 blog 上面，他就去问说，去调查讨论说，那大家觉得在嵌入式这样的环境 ，image base 比较好，还是 package base 比较好？那这是他们调查出来的结果。那可以看到 image base 会稍微，稍微没有，蛮多的，就是比 package base 多。那他们这个 blog 也有去整理，就是差异在哪里。那就看到 image base 它的更新范围比较大，因为一整个 image 刷新，然后 package base 就比较小，所以相对而言他们的更新时间就有差异。但是他们也有提到，就是说，因为其实他们是通常他访问的对象是类似那种公司的工程师、开发工程师，所以他们对于他们的产品测试是非常要求。所以如果是 package base 会有个问题，就是说可能今天每个 device 它更新的时候，每个人他可能操作的顺序不太正确，甚至有时候可能出错，就可能做错一步而已，就可能会导致环境的不一样，导致他们在测试的时候比较困难。那 image base 就是反正我就做这个步骤，整个就是刷新，刷成一份新的 image， 所以对于他们来说测试难度比较简单。那最下面那个提到 atomic operation， 就是因为我整个 image 刷新，刚刚提到 partition layout 有两个，所以要么就是新的，然后整个可以动，要么就是旧的，对，就是这样，就只有这两个选项。Upgrade base 你可能今天要更新三个套件，第一个成功，第二个失败，第三个成功，甚至有可能第一个失败，两三个成功，甚至也有遇到一种情况，就是他们会讨论这个，就是因为如果今天断电怎么办？更新的到一半断电，遇到意外怎么办？那如果是 image base， 就是那就整份就丢掉了，我们就开旧了，
然后再重来，当就是当没这件事，跟 Pagebase 更新到一半如果断掉，它很难去恢复，也可能可以啊，如果它写的够好，但是有时候比较困难，就像刚刚讲测试，我怎么知道哪一个地方坏掉，甚至他误以为自己安装成功，但执行就是有错，那怎么办？对，所以他是讨论出来，他们 Mender 决定采用 Imagebase 当做他们更新的方式，这样。好。那刚刚有提到，就是这个东西要放到可爱上面才有效果，就是不能只是在这边讲一讲，它就很厉害。所以他就用 Yak Project 去把这个东西放进去。那他 Yak Project 在他们叫 MetaMender， 然后 MetaMender 底下有很多个层，每个层负责不同的事情。像这个 MetaMender Core， 它就是负责把 Mender 可爱放进去，一些比较共用性的功能就一定要有，要不然我这 Mender 可爱跑不起来。所以他就把它放进去。那刚才提到，因为它的 partition layout 很特别，它有两个一样的跟档案系统的分区，所以它必须去处理这些设定还有 layout， 这些都要帮它处理好。然后有多个 class 功能的整合，因为它可能不只有它可能后面有一些功能会提到，那这些功能要怎么一起被整合？因为跟可能有关嘛，总不可能叫你马上把可能的 code 全部 trace 完，然后看懂之后哦，你就知道怎么整合。但这样子太浪费时间，所以它就有写几个 class， 就类似那种功能。基础的一些 class 功能，然后你可以去用这样。亚克怀觉这边也是因为他要开始看一下，还没有很熟悉了解。再来有个 demo 就是主要是让你去，可能你今天不确定这个东西符不符合你的期望或是需求，你需要测试一下，使用一下。这个 demo 这一层就是你可以把它加进去，然后它就会把一些预设的东西都帮你写好，你就不用花时间还要自己去要怎么把 demo 乱讲，就把它用一用，然后就可以跑起来。只是说 demo 层就不能拿来就是正式上线使用，对。然后要稍微帮他补充一下，因为怕大家可能不太听得懂这边这几个层在干嘛。大家可以想象成就是要从挖掘它会帮你有把 kernel 用好， kernel 是一层，然后 kernel 之上的一些基础的工具服务什么，像GCC 啊，然后 Python 什么，它也会帮你弄好，这也是一层。然后在上面一层，你可以加入自己的功能，像这个 Mender， 它就是其中一层功能加上去，它一层一层堆叠上去，最后你就是利用这个 Yato Project 去把你的 image 给建立出来。然后你如果去改变一些里面的设定 ，build 出来的 image 里面的东西就会不一样，这样。那它就是方便你做整合。如果原本你的东西就有这样整合，是比较方便。但是如果没有，那就是另外一个可能。那再来就是大家想到说，因为这东西终究还是要跑在硬体上面，所以。有没有一些现成的？有，就是官方现在现成有整合，就是 Pi 跟 Pickleball。然后如果没有硬体没关系，你可以用 Qvim， 它也有整合好。这几个是官方资源，所以一定跑得动。那有几个？只有一个啦。目前有社群好像有支援一个乐高的，对。好，那接下来讲到就是更新的时候，它这个更新的档案的特殊的格式里面有什么？可以让大家稍微了解一下，我们更新目前他们目前更新可以做到什么程度这样。它的副档名叫 Demander， 所以很明显很直觉。然后它里面就会里面这个档案里面就会储存它的版本名称，然后它相容什么设备。因为你今天可能同时你底下有 Pi 有 Pi 2有 Pi 3有 Pi Lilo， 那可能 image 都是一样的，是跑得动，那它相容设备就可以这么多。再来就是你要更新要用的跟档案的 image， 就会放在里面。然后这边有看到一个新的东西叫状态脚本，status script， 那这个东西后面会讲到，那它也是更新的时候可以有一个 Mender 提供的一个功能。再来可签名，就是你可以对这个档案做签名加密的动作，变成说不是说随便一个人他做出这个东西都可以去更新 device， 对，那这个就是一个安全性，后面也会提到。然后它有提供一个工具去做这样修改产生跟修改这个档案类型，那这个东西也是开源的，所以也看得到。然后用那个工具去读一个那个更新的 Articulators， 就会看到它里面有一些诸如此类的讯息。那这边就可以看到版本的名称，然后这是它的格式嘛，然后没有这个东西没有签名，然后相容的设备，然后状态的脚本有哪些，不过这个里面没有，所以是空的。然后再来就是你要更新的 image 叫什么名字，是谁，然后它的 checksum 什么，就是确保更新是没有问题的，还有它的 size 之类的。
然后我们有了可爱嘛，然后刚才可爱讲过，没关系，第一次讲我也蛮紧张的。刚才可爱大家可能没有听得懂，没关系。我这个地方 server 这边就比较好玩，因为它有界面有画面，大家看得到，这边比较有趣。对，那它的 server 长这样，那我稍微 demo 一下。好，这是架在某个电脑上，不能跟大家讲，不然我放在电脑会有危险。那它比较关键就是它一样有做好使用者的管理，就不是随便一个人来到这个网站进去。然后大家可以看到，假如说你今天刚弄起来，你的可赖用好之后，它会对 server 说，类似注册的行为，这个后面会再详细解释。那现在可以看到它有注册的行为，然后跟你讲说，这台 device 的 public key 是什么，然后它的怎么去辨识它？因为你可能有很多台，可能十台，总是要有个方式知道这台是哪一台，这台是不是你想的哪一台。然后这边也看到，就是你其实可以制定这个 identity 里面有什么，所以你可以借由你的需求什么，可能今天它就叫叉叉叉一号之类，你就可以放在这里。但是重点是这个 identity 是 mender 用来辨别这个设备是否是同一个人，所以这个 identity 如果不一样，就算是同一个设备，它不一样 ，mender 就认为它是不一样。然后，当你把它加入进来之后，它这边会去存取这个设备的资讯讯息什么的。这个地方也是可以制定，就你可以自己想说你有没有要一些要新增的东西，这样，那这边可以制定。然后最后就可以，因为我现在只有一个 device 在线上，然后现在这个 device 你可以为它创造一个新的更新。然后我现在上面有两个版本 ，release one 跟 release two。然后刚才你提到我们会有一个更新的档案嘛，要放上去的话，就是在 artifacts 这边你可以放上去，把它 upload 上去这个 server 里面，然后你这边在 device 就可以更新。那因为更新要很久，那先让大家看一下这边是 release one， 然后我就创造一个更新。那等一下我继续讲，然后等一下就可以回来看。因为牵扯到就是要重新写进去它的大小，稍微等一下。那它其实更新蛮快，现在是 1.5 版，它最近又讲说它要 1.6 版的配搭出来。那它这边就可以看到，它现在就是我的 client 正在 download 我的 image， 然后之前看不到有爬树啊，现在它有做爬树，我觉得还不错。那它这个 server 我觉得蛮酷的地方是，它是用 microservice 去写的，所以它把每一个功能都分开。像刚刚第一个看到的就是设备是不是可以存取我这个 server， 类似那种守门员。第二个就是设备的授权什么的，这个设备是不是有权限可以拿到一些功能。第三个就是我去管理我更新的 deployment 的一些事情。第四个就是跟设备的资讯有关。第五个就是使用者能不能进来，那第六个就是他把上面那些做一个 API 的整合，所以他有个 gateway。那第六个 mini IO 它不是 mender， 它是另外一个东西，我解释开了。然后它是类就是帮助 mender 去储存那些更新的档案，所以这个地方你也可以自己抽换成你自己的资料库或是你自己的 server， 甚至是一些线上的都可以。然后在下面这个是做。也是做代理的动作。那最后一个就是刚刚大家看到那个界面，它也另外独立出来写了一个 GUI， 这几个都是开源都看到，然后你可以自己修改成你自己要的东西，这样你就可以不用让人家知道你是用 Mender 做更新，对，避免人家去知道它的一些原理什么的，比较容易被攻击。虽然说它也做一些安全性的保护，那它这是它的把它整合在一起的架构。那大家又看到就是443就是 HTTPS port， 刚刚也是这样开那个网页的界面给大家看。那就后面有一些，他把这些功能整合起，然后另外一个 port 就是给下载更新档用。所以说，它这边长这样，那你可以自己做整合，或是说你抽换，你可能只需要 deployment 跟设备的授权，其他你都不太需要，因为你自己就有一套了，那你就抽这两个出来用。然后就再加上你储存更新档的地方，整合到你现有的服务里面就可以。对，
这是它的好处。那为什么会说它这么容易整合？是因为它把每个 microservice 都变成是一个 dark service， 那我们就用 dark post 做管理。在 demo 它的教学 demo 里面，你就直接点斜线 up 就把全部 service 开起来，然后 stop 就把全部又关起来，对，它很方便。那你也可以自己去修改那个 dark post 的那个格式，我不知道该怎么讲，就是它的设定，对，设定，然后你去修改一下，你就可以再把自己的东西整合进去，或是去修改它的效果。好，啊，这里比较面向使用者一点，就是这个东西到底怎么运作，然后我要怎么去了解它怎么跑。第一个就是我们当然要先把我们的印象档制作出来。第一步，因为它牵扯到分区，所以第一步你一定要做这件事情，产生一整份完整，包含 boot， 包含两个跟档案系统跟那个不变的资料分区。基础是四个，当然你也可以往上加，自己做一些功能开发，然后做出来之后放进设备里面，然后确认它是 OK， 并取得 server 的授权，因为这样它才能后续得到更新档。那接下来就是我对于使用者而言，如果你有新的版本要发布，你就产生新的 main dot filter， 然后传上 server， 传上 server 之后，再利用 server 发新的部署，然后它就开始跑，像我刚刚 demo 做的那样，它就开始跑，然后看有没有成功，失败就看失败在哪里。它有个好处，它失败会有 log， 它的那个网站上面会有 log， 告诉你我今天这个 client 在更新的时候，刚更新到哪里出了问题，它把整个都流程都存起来，的 log 存起来。那成功看不到 log， 但是你的 client 里面的设备里面会存有一份 log， 所以你也可以登进去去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不预期的状况，有没有什么状况不是你预期。那这张图是拿 Mender 大概比较复杂一点，这是在设备上面。那我觉得比较关键的是初始化完成之后会到一个 idle 就是 idle 跟 sync 就会一直在那边跑。刚刚前面最前面提到，它其实是用 polling 的方式一直去问 server 有没有新的更新档，所以在 sync 的时候，它就会去问 server 说，哎，今天有没有新版本？假如我的版本是 release 1，然后它问 server 说现在的版本多少？它发现哎是 release 2，那它就知道有新的版本来了，那它就要做更新。这时候就会进到 download， 它把更新档 download 下来 ，download 完之后就要去做 install 安装的动作，安装完它就会去重开嘛。重开完之后，它有个 commit， 这边很关键 ，commit 就会去验证说今天这个更新是不是使用者想要的，甚至是去验证说这个更新是不是成功的，是不是 OK 的，是不是一切都是符合预期的。如果都 OK， 它就会跟server 讲说，哎，我更新好了，所以你在 server 上面就会看到它从 release 1变 release 2， 这个 commit 就有这个效果。commit 完之后就回去 idle， 然后继续 sync， 继续它那个周期去看有没有新版本。那大家可能会看到有一些其他的状态，这边每一个都是它定义的状态，后面会讲到为什么要提到这个状态，因为后面就它有这些额外的扩充功能。它有几个状态是像是失败的时候会进入一个失败的状态去处理。然后也有可能更新安装好之后重开不成功，就会退回旧的分区嘛。它这个名字叫 rollback， 那 rollback 也会是一个状态，对。然后 rollback 完也要重开机，这样，这些都是一个状态。那这些状态可以干嘛？这些状态它就刚刚提到的，就是有一个所谓的状态脚本 ，Mender 可能还提供的一个功能，就是你可以在状态转换之间去呼叫，去使用这个脚本 ，shell script。那这时候你可以方便你做一些客制化的功能，像比较明显的，像是重开前我可能要先结束一些运作的功能，例如我可能今天这个那个 embedded device 它可能有个东西一直在跑，那它可能要先跟那个东西说，我要重开，我要更新，所以你要先结束之类的，或是跟使用者讲说，我现在在更新什么，要讲一下，不然他会以为你宕机坏掉，但其实你只是在重开做更新。那你就可以在 reboot 要进去 reboot 的时候呼叫这个脚本，你写了一个 shell script， 然后去做这些你想要的事情，或者是说你今天的 device 比较严峻的环境，网络不是那么常可以用，而且甚至可能要收钱，那你就可以有一个启动网络的时机。例如我们什么时候才需要服务？像这个服务而言，就是我要问 server 有没有新的更新档，或者跟 download 的时候才需要服务，之后 download 完都不用网络，所以你就可以在要 sync 之前先开启网络。当load完成的时候，把网络关闭，这是一个例子。然后最后还有一个就是像是你
除了 OTA 服务的验证跟启动，你可能也有自己的服务要验证跟启动，说不定你写错了，但你更新进去没有到验证，然后你整台 device 就卡在那边，你也不知道它有问题。这时候你就可以在 commit， 刚才提到要跟 server 讲说我 OK 的时候，那个时候去看说你的验，你写自己的使用者的功能有没有 OK， 啊，如果都 OK， 你再去跟 server 说我更新成功，不然 commit 失败，它也会 roll back 回到上一个旧的版本，这样避免就是保持你的功能的完整性。好，然后大家一定都会很关切这个问题，因为空中更新最可怕的就是，如果今天被骇客入侵，我的整个 device 就被傀儡，所以这时候安全性就很重要。那大家就会有疑问，因为今天这个 mender 它所有东西都是开源，还蛮让我意外，我以为它 server 会不开源，但其实也是开源。然后每个人都可以知道 mender 的行为，那我们有什么？他们有什么机制可以去避免被白箱攻击？每个人都知道啊，每个人都可以去 trace 他们的 code。第一个就是在传输的时候，它规定一定是要用 HTTPS， 你架的 server 也一定要是用 HTTPS， 一定要有 SSL 的凭证，然后 Client 那边也会有凭证，那我们就可以让 Client 去验证 server 的来源，也就是说，Client 不会被 server 骗，因为今天你有可能在把东西放在别人家嘛，啊，那个人家他可能 WiFi 分享器没有设定好被入侵，然后他去改修改，那个更新 server 的 IP 位置，然后变成一个钓鱼网站，那怎么办？所以这时候可能他一定要去验证今天这个 server 是不是我想的那个 server， 所以这件事避免了，他有这个东西避免了这个发生。另外就是 server 也怕被骗，因为今天这可爱不是他想的可爱，可能是随便有一个人用自己的电脑仿造的一个可爱，那如果他跟 server 有他是要更新的人，那是不是就会把档案传给他，那他就拥有一份你要更新的档案，这件事可能对很多人而言听起来就蛮危险的，对，所以这个时候他提供了两种方式，一个是预先授权，一个是请求授权。请求授权就是刚刚我在 demo 的时候大家看到，一开始 device 连上 server 的时候会问说，今天这个 device 是不是你想的 device， 是不是你的 device， 你要不要让它可以用 server 的功能，有勾勾跟叉叉，这叫请求，请求使用者去做授权的动作。啊，另外一个预先授权就是我们先产生 key pair。并且产生完之后就直接我们就先注册好，那今天这个 device 这个 client 它一上线， server 就知道哎，这个 client 是我所相信的 client， 所以我就可以把一些资讯传给他。对，那预先授权的情境比较适合用在假如说你今天这个产品是要给使用者，使用者根本就不了解这东西怎么运作，那他就直接插上电接上网路，他就应该要可以接收到更新的消息，就比较适合预先授权。而且你可能有100台，总不可能100台，然后要每天去看，有没有新的 device 连上线，我按勾勾，太累了。对，那另外一个就是可能情境是，今天你可能还在试验或开发，甚至你今天这个功能可能是你今天是一个比较开源的东西，你今天不确定有多少人会用这个功能，所以你用请求授权去知道说有哪些人连上你的 server， 这样用请求授权是比较好的事。那最后一个就是在更新档的部分，刚才就一直有提到有个更新档，它可以做签名动作。那最左边大家会看到，就是我们在把我们的要签名之前嘛，我们一定要先给 device 有个我们签名用的 public key 放在 device 里面，然后呢私钥就是拿来做那个更新档的架签名，签名完之后再传上 server。这时候很关键的是 server 完全不知道。他也不可能去解开你这个更新档，对他而言，这就是一个档案，就是哦，有新的版本，然后要就给 device， 那 device 解不解得开，那是 device 的事情，解不开就代表不能更新，解得开就可以更新，所以你今天不用担心 server 受到入侵会发生什么事，因为它已经加密起来。所以 mender 的建议是你今天在签名的时候，最好是在离线的环境签完之后呢，可能转到另外一个环境，再把这个东西上传到 server， 虽然比较繁琐，但是他说这样是最安全的情况。然后传到 device 这边的时候， device 就会有个公钥去验证这个更新档是不是 OK 的，然后它去解开，如果解得开就可以，那解不开就不行。对，这也是个方式，这样的方式避免你可能今天被拦截，更新档被拦截，甚至被篡改什么的，这样都可以避免这件事情发生。好，啊，最后快讲完，就刚才基本上是我目前研究到的。然后最后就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
Mender 它我觉得蛮酷的地方就是它的东西都是 open source， 但是它有些 know-how 在里面，然后它官网也提供了一些硬体跟软体的服务。像刚刚提到，如果我现在可能爱用这个功能，我要用到亚头花卷做整合，问题是我没有学过，甚至我没有人会，而且亚头花卷又很复杂庞大，那怎么办？他们说我们可以请人来教你，甚至可以就是帮助你去做这些整合，先帮助你入门之后，然后教你怎么做，做完之后他们可能就离开这样。他们好像以时计费，还一天一月忘记了。然后也有硬体的服务，今天他们说他们有整合 Pi 跟 BeagleBoard 还有 Qmu， 可是今天你的设备可能是另外的板子，甚至是比较少见的板子，你自己开发了什么的，那他也会提供一些，就是说哦，那我可以帮你做整合，反正重点就是如何让Kernel跑起来，跟分区把它建立好，那些什么的，这些弄好就好了。那其他你的功能，我不用知道你的功能是什么，反正你可以自己在写，因为他都把它做得很好，就是你接口都定义好，对，那他也可以提供这些服务。另外还有就是刚刚有提到，就是因为它需要有个 server 去储存你更新的资讯什么，所以 Mender 有提供。今天你可能是小本经营的，你有些简单的 device， 但你没有时间去维护你的 server， 他们也有一个功能，就是他们帮你托管，就登录他们的网站，你有一个账号，那你就去管理一些 device 做 OTA 的部分，这也他们的功能，他们的服务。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算是蛮酷的，是说，因为它这样它就运作了下去，而且它也可以持续有动力的做更新。像它现在已经要准备做 1.6 的 beta， 1.5 的 1.5 的功能比较让我惊艳，就是它提供了 x86/64 OTA 的更新。对，所以你也可以对自己的电脑安装这个东西，那你就可以远端 OTA 自己的电脑。好，然后回到 demo， 刚刚有在之前先。然后刚刚有看到，就是刚刚下了一个步数，然后刚刚在挡了，现在要完成，然后就会看到他花了4分钟，哎，蛮快的，很意外。然后他就更新完成了，然后 device 这边刚刚是 release one，device 这边它就变成 release two， 对。那其实我觉得蛮方便的，就其实如果你是管理人员，你就只要了解这个界面怎么操作、怎么使用，啊，开发人员就是把这东西开发好。更新档丢给你，那你就把它做更新就对了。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蛮厉害的。对。然后啊，最后讲一点我的个人小心得，因为也快没时间了。就是其实我一开始只是对嵌入式这一块比较有兴趣，想说来研究看看这相关的东西。老师就丢了这个 OTA 的议题，然后也丢了 Mender 来让我研究。研究过程当中，基本上很多东西都看不懂。对，像刚刚讲到那个 Kernel Go 语言写的，没学过 Go， 开始看一下 Go 要怎么用，想了解一下它怎么用、怎么跑。再来就是它怎么整合进去 Kernel 里面，用一个亚头挖掘。那亚头挖掘又是什么？它怎么做到？它怎么做整合这件事情？为什么可以将那些 layer 加一加，然后按个就是可能 build 出来的东西就可以跑这样什么的？对，最后就是在 server 的地方，因为它利用 Docker 还有 Docker Compose 去做管理，这些东西也是一开始不了解，然后去看一下去学习。然后发现到，哎，这东西很酷，因为它很方便。方便就是我今天这东西开源给你，可是如果开源的东西很难在我的东西做整合或使用，甚至有可能不方便拆解，因为可能大家最习惯的就是 server 的东西就写在一份程式码里面，然后就把它弄起来。但是有时候如果我只是需要里面几个功能，我还要自己把它拆出来，甚至有时候它没有明讲，所以这个功能跟另外的 code 有偶尔有相依性，你不知道，然后你就用起来，哎，就不成功，也不知道为什么。然后他把它每个 service 都拆得很清楚，对，这也是让我学到一课。然后最后就是他的商业模式让我学到的是说，就是外面那些公司，他们这些东西他们 care 什么？我这些 OTA 服务为什么没有人？就是为什么每个人都要自己开发一个，没有一个统一的东西可以用？像 Mender 的，他的目标就是想要找到一个统一的方式。今天他就是说，你不用 care 你 OTA 要怎么做，你只要 care 你的产品的功能，你今天。使用者需要什么东西，你就是把它 care 那一块，你把它做好。可是你要更新啊，你还是需要更新，总不可能这个版本放出去就是永远都是 1.0， 对不对？所以他就说，那 OTA 我们来做，啊，只是说我们把它设计得很好，让你方便去做整合，这也是让我学到很多的。对，然后这就是今天我的报告，好，谢谢大家。报告，
下一场议程将会于15:20，下午3:20开始，谢谢。